各位兄弟平安。现主是咱来串联今仔日要唱的诗歌，第一首是圣诗第5首，这调是平步调吼，足趣味的歌。咱应该捌唱过，咱先斗阵来吟一摆看卖吼。预备，4清。天主上帝造天地，为公为恶无能为。迷灯最低的灯明，心将万民共乐意。来，歹势吼，我无听到恁的声，安尼咱第一再搁唱一摆好无？吼，来，预备，来。天主上帝造天地，为公为恶无能为。迷灯最低的灯明，心将万民共乐意。第一再搁一摆哦，第一再搁一摆吼，预备，来。天主上帝造天地，为公为恶无能为。迷灯最低灯明，心将万民共乐意。咱第一再要搁唱上后尾一摆，咱唱较紧一点嘛吼，足有活力的哦。真主上帝造天地，感谢上帝，预备，来。天主上帝造天地，为公为恶无能为。迷灯最低灯明，心将万民共乐意。好，第二首，这首真熟吼，圣诗547首，毋是，对，好，来，咱来唱第一站。第一站，预备，来。求主带我到你当行，谦顺好使你的路途，好我你有力通达一切有我艰苦。第二站。第一站。谦顺好使你的路途，好我你有力通达一切有我艰难困苦。咱在吟这首圣诗的时阵，足注意，因为这是咱的回应诗，咱求主带咱甲伊同行吼。咱的吟嘛是爱认真想歌词好。吟诗到遮，请有带手机啊、关机还是关做震动。
因为上帝将独生的囝赏赐世间，互囝仔信伊的人袂沉沦，会得到永活，以听世间到安尼。主耶稣讲：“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活命，若无照着我，无人会通到爸遐去。”三甲来，圣诗第5首，真主上帝创造天地，咱来学了上帝奇妙的创造。即时要用使徒圣经来做咱的告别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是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咱的主，以伫圣神投胎，伫在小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入来受苦，变成死，埋葬落阴府。第3日，伫死人中高活上天，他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，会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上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得活，永远的活命。咱请坐。启用，咱要用启用的方式来读上帝的话。启文第2篇，也就是诗篇第1篇。启文第2篇，无趁歹人的计谋，无做亵渎者的位，伊爱慕上主的律法。伊亲像果子树栽伫溪边，叶嘛袂焦去。歹人就毋是安尼，所以审判的时，歹人会互上帝算账。因为义人的道路有上主伫看顾，咱同心来祈祷。创造宇宙万物、全能的天父上帝，阮的心充满敬畏，阮要上赞你、敬拜你。你的大权能托住万物，超越时空。将你整个人类历史，对创世以来到历史的终局，万项事拢伫你的旨意甲计划中运行，彰显你神圣的智慧
甲公义。感谢你，疼世间人，将你的独生圣囝赏赐世间，好既若信伊的人，毋免沉沦，会得到永远活。你的疼甲信实，直到万世代。感谢你伫123年前，找摆传教士伫东门社区设立教会，高举十字架，宣讲福音真理，引带人悔改信主，亲近上帝，互上殿真侪万人祈祷敬拜的殿院，也真侪阮代代属灵大家庭，阮的厝有稳定甲祝福满满。主爱的主啊，阮目前需要搁再为主的教会超找属灵中心的牧者，恳求主伫遍牧的事亲自掌权，由你亲自拣选合你心意好牧者，赏赐予阮，为用主的疼甲公义伫你教会，用知识甲智慧牧养养饲你的羊群，引带受伤软弱失丧的灵魂，归回主的疼甲稳定的保护中。慈悲怜悯疼痛的主啊，你知阮有同工甲兄弟，要甲阮做伙学乐敬拜，因甲阮共款，拢是主的宝血同价赎回，是主所疼的宝贝。主啊，求你怜悯赦免阮人的软弱甲罪性，阮拢亲像羊行袂路，逐人行家己的偏路，亏欠上帝的荣耀。恳求主用你受定的双手，医治受伤的心灵，恢复起初的疼心。兄弟和好，三角徛起，是何等的好，何等的安乐，是主所欢喜的。阮为遐个灵心倒退，也为软弱病痛的兄弟求平安，为细囝要升学、就业，以及你所疼的囝儿找工作，祈祷，恳求主为因避万道路，带因行头前的路。阮也为世界求和平，将阮的国家台湾祈祷仰望伫天父上帝圣手，除去台湾所拄着暗钱、关系甲破坏的计谋。地上虽然有亲像法老王用关系毁坏人，但上帝正是历史背后真正的掌管者，为利用对着毁灭人的工具，成做上帝的计划，实行拯救的管道，反转台湾所拄着一切的困境。求主使阮束福阮每一个人的家庭，感谢主听阮的感谢，甲恳求祈祷的声。阮同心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祷，阿门。赞美圣歌队因要吟的诗歌是听，无比即个较大。
共读圣经。咱今仔日所要读的圣经是伫出埃及记第2章第1节到第10节。出埃及记第2章第1节到第10节。有一个利未支族的查甫人，娶同支族的女子做某。即个妇人人怀孕，生一个后生，看伊真古锥，就甲伊藏3个日。后来妇人人无法度搁藏，就摕一个蒲草做的篮仔，用淡仔胶甲白油糊互伊袂涉水，将鞋仔放伫内面，然后将篮仔放伫尼罗河边的芦苇中间。鞋仔的大姊徛伫远远的所在，爱要知伊会拄着甚物代志。埃及王的查某囝来到尼罗河边要洗身躯，伊遐个宫女伫河边行来行去。公主看到芦苇中间有一个篮仔，就找宫女去摕迄个篮仔。伊一个拍开，看到一个鞋仔，大部鞋仔在哭。伊真毋甘讲，即个一定是希伯来人的鞋仔。鞋仔的阿姊来对埃及王的查某囝讲：“我来为你伫希伯来妇人人的中间找一个灵母，甲你摇即个囡仔好无？”埃及王的查某囝应讲：“好，你去。”查某囡仔就去叫兄仔的老母来。埃及王的查某囝兄仔的老母讲：“你甲即个兄仔抱去摇，我袂互你工钱。”妇人人就甲即个婴仔抱去，甲伊摇。即个婴仔大汉，妇人人甲伊带去，互埃及王的查某囝。埃及王的查某囝就收即个囡仔做囝，甲伊号名叫做摩西，讲：“我甲伊对水面抽出来。”以上，愿上帝将咱所读的话刻掉伫咱的心中，发出亮光感动咱。牧师今仔日要传讲的信息是摩西。咱同心来祈祷，天堂的天父，我们开始今仔日的讲道，愿圣神运行伫阮的中间。讲道的人、听道的人，拢得到圣神的充满，有感动、有气力，照主的教示去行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免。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我的主题是摩西。摩西的故事，咱大概拢有了解一部分。咱今仔日对头到尾来甲顺一遍，看对咱有甚物启示。咱大先来看一张图，这张是雕刻的摩西的像，放伫意大利圣彼得大礼拜堂，是意大利文艺复兴时代最有名的美术家米开朗基罗雕刻的。伊的正手遐有2块石板，咱讲法板因为迄是上帝亲自刻的，互世间人的第一部分的律法10条诫，迄是律法。所以叫做法板。咱看到即个雕刻的像即么即座像价值连城啦无法度估计。摩西头壳顶发2支角，迄
迄是艺术家上顶的手法。角是溃力啊！上帝互摩西溃力，当带以色列人出埃及。亚伯拉罕，以色列人因为共同的祖先，伊生以撒，以撒生伊生以撒，以撒生以撒甲雅各。雅各生12个囝，其中第11个是约瑟。约瑟是雅各上疼的拉结所生的，佫真缘投亚伯拉罕，甲因遮的祖先吼，拢互伊足大的祝福。雅各佫特别疼约瑟。伊10个兄哥真怨妒，甲伊掠起修理吼，甲卖去埃及做奴才。照上帝旨意，伊后来成做埃及的宰相，这就不得了啊！后来伊甲兄弟相认，无害因，讲甲恁见面是伊的期待啦，非常欢喜吼。老爸年老啊，恁全家族。迄阵咱咧大饥荒，恁着搬落来埃及住。阵伊的老爸雅各10个哥哥，因的家庭拢总70人落埃及，一个大吼430年啊，伊遐住430年。因住伫埃及的时阵，约瑟的功劳真大。逐个人拢尊敬因，迄阵因有做希伯来人，后来佫有做以色列人、犹太人，拢同一个民族。希伯来人受尊重，互因一块真水的土地，生活真好势。400年后，无人会记得约瑟的功劳。这希伯来人佫生团济济。埃及人甲当作奴隶咧用，生活真痛苦。希伯来人有一个最大优点，因的民族的宝贝，就是因的信仰。因无论去到倒位吼，拢会敬拜上帝。所以因伫埃及真艰苦，甲上帝哀求。上帝听见因的声，开始一场足奇妙、惊天动地的安排，要带因出埃及。因人愈来愈济，可能到摩西时代已经200多万的人。埃及人真厉害，即阵若起来背叛吼，天下大乱，开始甲因控制人口，生查某囝会当留咧，生查甫婴仔拢爱结落年落号啦，拢爱互死。咱今日所读的圣经节，有一个利未族的妇人人，利未族是12支派第3个支派。这个人摩西的妈妈，伊生摩西，摩西面顶有一个哥哥阿伦，佮上面顶有一个大姐米利暗，生着这个真高水，每一个囝伫妈妈看拢是上高水的，甲产啦，毋甘甲结落去啊，产3个月，产袂掉啊，用草啊。编一个箱啊，抹椒油、沥青，糊糊咧，较袂流水。甲鞋仔藏咧吼，咱搁来看一张图，真济艺术家画这幕啦，搁来是非常感动人的一幕。伊的大姐米利暗毋甘这个小弟吼，缀伫
溪边，直直看伊较伤啊，要流去台，直直走，直直爬。后来发现法老王的查某囝，甲捡去。这个姐姐真巧哦，真勇敢，竟然活去甲公主，法老王的查某囝是公主，甲伊讲哦，恭喜哦，你捡到一个婴仔。我来甲你介绍一个希伯来人的负责人，来帮你甲婴仔饲恁、甲照顾，好无？这个公主吼，真有智慧啦。伊一个看啊，这个是希伯来的囡仔，老母毋甘互死，甲放水流，讲箱仔甲保护。公主一定知影，伊一定有摇着。这个人是婴仔的姐姐，伊要介绍的希伯来负责人，就是因的老母。啊，这个公主真正是好人，伊看摩西有介意，咱拢讲迄是一个缘分吼。啊，这就是上帝旨意啦。伊讲好，你答应你介绍一个希伯来负责人来帮我养饲这个囡仔，毋然呢？佮互即个负责人工钱啦，即个公主是大好人，这是上帝旨意。摩西妈妈，咱看伊偌欢喜吼，即个囡仔拄啊放水流，无久叫公主捡着。法老王真疼即个公主，公主是有权势的人，公主佮遮尔好，大家养饲，毋然呢，佮互工钱啦。这是足欢喜的代志，伊就来甲婴仔带转去饲到较大汉，大概几岁咱毋知，较大汉啦，话讲差不多2岁以后，交互公主，公主甲收做客囝，佮甲号名摩西，这个名是公主号的吼。摩西意思就是对水面甲救出来，甲救起来。这项代志拢是上帝足奇妙的安排。这项代志，过来影响足大吼，过来影响足大。咱来看搁一张图，这是我找过，我知影图片内底吼上豪华的一张啦，有遐足水。就是公主叫人，伊甲婴仔救起来，啊，叫人甲婴仔甲安排保护好势，啊，伊的阵仗真大吼，画图拢画较简单，即张真华丽，啊，规阵甲婴仔吼送，吼要送进花，要送去宫内啦，吼，啊，后来米利暗就来啊。介绍伊的妈妈来养饲这个囡仔。后来摩西渐渐大汉，伊知影伊家己是希伯来人，伊正做埃及的王子呢。伊甲圣经描写有一个哥哥吼，法老王亲生囝，两个做伙大汉。做伙学习，文武双全啦，受埃及当时世界上强的国家之一，宫廷的教育，迄是一流的教育，甲栽培做真好的人才。圣经的流传吼，已经有3000年的历史。出埃及是一个真要紧的关键的历史。基督教的历史中有真侪传奇的故事啊，圣经以外有真侪传奇的故事。有一种圣经传奇的记载吼，咧记载摩西细汉的时阵，伫宫廷咧佚佗，踢倒法老王的王冠。
佮往骹去甲搭，用骹去甲搭。法老王看了真安心啦，讲安尼即个囡仔吼，以后袂甲我的亲生囝争夺王位啦。啊，埃及人、外国人嘛会抓走啦。伫囡仔较大汉的时阵，会行动的时阵，埃及人试摩西，看伊将来发展是安怎。桌顶放一粒火炭浮红红，佮放一粒红宝石，看起来要共。伊若去杀红宝石吼，即个故事讲，安尼伊就受野心啦，要做王。伊若去摕迄粒火炭吼，安尼就是普通人无野心。结果，即个故事真奇怪。浮红红敢是真烧？故事讲摩西毋若去摕火炭，一个就窒咧喙。即个后来讲话吼，大字啦。所以上帝拣选伊，因带以色列人出埃及。伊讲啊，我讲话含慢，叫伊兄哥亚伦吼，帮伊带领希伯来人出埃及。即个原来就是安尼啦吼。即个后来人编的故事，后来摩西渐渐大汉，上帝佫呼召伊。咱佫来看一张图片，伊走去旷野咧过羊，因为杀死一个欺负希伯来人的埃及人，王子犯罪，嘛是爱受审判，伊走去旷野。伫遐娶某，甲伊的丈人顾羊啊，上帝呼召伊，看到一个刺白咧烧，但是烧袂去。即个刺白后来就成做咱长老教会的老屋，咱的记号，焚而不毁。即个代表吼，咱后来佫甲伊当做长老教会吼一个永远的记号，意思就是。咱啊为上帝发光发热啦，时候若未到，咱一支头毛都袂着伤；时候若到，咱就荣荣耀耀去见主的面。所以基督徒燃烧自己，照亮别人，咱拢毋惊死。摩西看到真感动，上帝讲：你去。带你的同胞希伯来人出来去，上帝安排佮发挥奇妙的作用。一般人无法度见到法老王啦。迄阵啊，伊的哥哥已经做法老王。法老这个名词的意思吼，本来是指埃及的王宫啦、宫殿啦，真庄严、真伟大。这个名词后来吼用来称呼埃及的每一个王，拢用做法老王啦。因为伊看起来真庄严、真有班、真伟大。伊的兄哥甲伊做伙大汉的，两个有感情，已经做法老王。一般人还未行到王宫，大概都拍死。伊当直接入去王宫，找伊的哥哥。圣经的记载，要出埃及以前吼，伊毋知偌济摆，一直去闹法老王，互我带希伯来人出埃及，这是上帝耶和华上帝旨意。法老王伊心内有数，即阵努力虽然大阵，但是真好用，啊，佮为着家己的民主，我哪有可能去敬畏你的上帝？我哪有可能听你这小弟的话？伊毋肯放希伯来人离开埃及。摩西几啊摆去安闹哦，闹甲王足生气，你莫阁来啊！后回看到你，我实时甲你杀死。摩西甲伊讲，我嘛袂瘾阁再见你的面，气大大就离开，无偌久就阁去找伊。后来上帝降10个灾厄。
上帝降十个知，法老王挡袂牢啊，只好放因走。因离开埃及的时阵，已经伫遐农庄住430年。咱搁来看一张图，我找过、看过足侪过红海的图啦吼。即张我上喜意，天顶乌暗雷公四人，大海规个分平压起来，希伯来人行落大地，摩西拐啊牙悬悬，咧施行上帝的气力。出埃及的时阵，到底有偌济人？圣经描写会行路的查甫人有60万啊！安尼，还佫有妇人人哦，还佫有囡仔。啊，遐袂行的查甫人咧，受伤的、破病、年老的，佫有一部分的外邦人，原来伫遐咧做奴隶，缀希伯来人出埃及。圣经记载，嘛有一小部分的埃及人咧。毋知影我甲因真好，缀因出来及，所以神学家估计出来及大概300万人，300万人，安尼出来及，迄是一个足辛苦的任务啦。出来及以后，伫旷野漂流40冬。咱若看地图吼，过红海对东边一个行，就是加萨族人呢，就入去迦南地啊呢。咱无互因一个就入来，这拢上帝计划啦。恁是对外国侵略人的土地哦，当地人会看作你是侵略者。你是来侵犯因，要抢因的土地，讲是恁的神应允要互恁的。我伫遮住遐久啊，几啊百冬啊，几千冬啊，要安怎个土地献互恁？迄会拍起来呢？迄是足危险的代志。所以，希伯来人有准备啦，伫旷野40冬，40冬佫生2地人啊啦，成做足大的军队。因有准备要战争啦，做弓箭、做剑、做武器，因有备而来啦。而且因的战略真厉害，因入来迦南地以后，先甲南北边拍落，然后对中伏过来。因对东边哦，对东边安尼伏过来。规个合过来以后，迦南人若无投降吼，上帝甲因同在，因拢战赢。因若无投降，西边就是地中海啊。因若无投降，因就要跳海，口袋战术规包下去。因准备40冬，拍入去迦南地，这拢上帝的帮助带领。咱搁来看一张图。上帝伫西奈山召见摩西，互伊2块石板，面顶啊就是10条诫。上帝讲：你去甲我的诫命上基本的10条，对百姓宣布，大家拢爱遵守。后来佫继续互因真济诫命，就是因一定爱遵守的律法，因的法律。摩西摕着这2块石板落山吼，拄着一项足艰苦心的代志。上帝用满天的神热，辛辛苦苦，甲希伯来人带出埃及。出埃及的第19章，就是出埃及的中心点。我亲像鹰仔提示。甲恁背伫我的脚趾片顶，带来甲西奈旷野。我爱恁即个民族，
12支派，成做一个真大的民族。恁爱做祭司的国度，祭司就是司祭，就是引带人头前来聚会，引带众人敬拜上帝的人。你每一个拢爱做祭司啊，拢会当引带家己甲众人敬拜上帝。后来16世纪宗教改革一个重要的口号：万人皆祭司，大家拢爱做上帝祭司。神圣的国度、圣洁的国度、敬拜上帝的国度。后来以色列人违背甲忝忝，出埃及伫半路都违背安尼。摩西去西奈山久久无转来，摕两块法板欢欢喜喜乱，结果看到规定讲你要拜金牛啦。迄就是希伯来人伫埃及有受外邦宗教的影响，因其中有人拜偶像，金牛就是一个真大的偶像。遮个人甲亚伦道啦，讲摩西遮久无转来，无得甲死啊！咱的上帝嘛毋知走去倒位啊！咱出来金，人互咱一瓦金嘛，大家献出来，做一只金牛吼，咱来拜。这金牛就是带咱出埃及的上帝。哦，5日甲安尼啦，摩西气甲两块法板拢削破，后来上帝佫补伊两块新的。摩西真生气，上帝嘛足生气。基督徒不轻易发怒啦，无快生气，但是毋是讲拢袂当生气咧。神学上有一个名词义怒啦，为着公义会生气吼。上帝生气就是安尼。咱虽然生气，也阁无犯罪啦。上帝生气，嘛无甲希伯来人总消灭啦。上帝气甲想要甲因消灭，摩西就代求，上帝就应允，上帝也咧生气，讲我无要阁做头前带恁出埃及，我会派天使伫恁头前带路。摩西讲主啊，莫安尼啦，你着答应要带阮出埃及，你着亲自带阮去，若无阮着留踮遮，我向前行，恳求你继续引带阮。上帝讲好啦。我听你，嘛听我的百姓，我继续甲恁带路。摩西就是看见上帝真好参详，所以甲伊讲，求你互我见你一面好无？原来摩西拢听着上帝声，无看着伊面。上帝安那回答：时候还未到，人看着我的面会死，安尼啦。我的阳光灿烂，会经过你的面前，你会袂看见。我甲你藏个石头旁，佮穿我的双手，甲你遮查保护。当我的阳光灿烂经过，我的手会收转来，你通注目看，你会看到我的背影。咱来看一张图。你看，因伫旷野咧拜金牛，摩西非常非常的生气。即张图的后壁中一只金色的牛仔伫遐吼，咧拜金牛。过来，咱搁看一张图，摩西看到上帝背影，伊是全世界唯一一个人看到上帝背影，伊甲上帝关系遮尔亲密啊！搁一摆伫旷野，找无水通啉啊！旷野日头真炎啊，逐个足艰苦，伫遐吵闹，闹甲用要叛乱起来。摩西真艰苦心，紧甲上帝求讲，求你赐水互阮啉好。上帝讲好，甲一粒大粒石头，你举拐仔甲讲一个。都有水会流出来，上帝佫行一个神迹。摩西挖去吼，大大个含两个啊，水流出来，安尼就袂杀的呢。上帝足慈悲，也是真严格。
上帝了解人的心理。摩西啊，你著甲讲一下就好，你哪会讲两个？你咧发什物脾气？摩西对百姓真受气啦！哦，即点有够落的吼。啊，伊可能嘛是咧气上帝。你互我这个任务带到遐尼艰苦，我做遐尼济，抑搁遐尼辛苦，伊含两个。上帝安怎甲讲呢？民数记20章12节，耶和华甲摩西甲亚伦讲：恁两个吼，拢对我无信心呢。恁无伫以色列人的面前尊我做圣，所以恁的确袂当带领百姓进入我所应允要互恁的土地。因两个阵袂当入要迦南地呢，遐尼辛苦，为着加含一个，袂当入要迦南地。后来亚伦真正死伫要进入迦南地半路。摩西互上帝呼召带以色列人出埃及，已经80岁呢。旷野漂流、征战40天，已经82岁呢。申命记安尼描写，申命记34章第7节，摩西虽然年老，目睭无花，精神无衰烂，也阁勇勇。但是，因先行到摩押地，过去着迦南地啊。咱搁看一张图，伫遮降石头水冲出来，发生天大地大的代志，伊袂当入迦南地。咱搁看一张。上帝带伊去摩押地尼坡山啦，爬悬悬，指互伊看。你看对东边去啊，遮大片的土地就是迦南地，对遮到遐，是我应允你的祖先，嘛应允你的子孙，要互恁永远徛起的地，我所赏赐互恁的。但是你敢若会当看见，你袂当入去，这敢是真遗憾。一点仔都毋是啦，这是上帝慈悲疼痛，伊足疼摩西。咱想看觅，迄入迦南地吼，就是新的建国时代开始呢。爱战争呢，人会反抗对无？82岁的人要安怎带军队入要拍？所以摩西你通休困。过来就是士师的时代啦，审判官的时代啦。士师的时代征战300多年呢，也无法度占领全地呢。甲大卫王的时阵，才占领迦南全地呢。所以由摩西休困。有一部伟大的电影做10届、10条街，最后一幕真感动人。摩西甲伊的家人吼，甲伊厝内底的人30人，我爱家己。行入要摩押的山地，上帝要亲自甲我埋葬。你毋好地来哦，规定子孙会叫爸爸，会叫阿公阿祖伫遐发，毋通啦！你也勇勇呢，阮会甲你友好，你毋通甲你行入会死啦。伊讲这是上帝旨意，你毋通地来哦，你毋通地来哦。摩西行入山内，死伫倒无人知。因为上帝亲自埋葬伊，因为真简单的道理，伊摩西的梦伊太伟大，伊代人来知吼，遐就变观光圣地啦。到即摆还有人去迄个观光啦，可能愈来愈侪人去观光。基督教上无爱人个人崇拜啦，独独归因跟互耶和华上帝。摩西完全顺服。而且顺服到死，所以是全世界唯一一个看见上帝背影的人，伊嘛是唯一一个上帝亲自甲伊埋葬的人。咱同心来祈祷，听台天父，你假使阮学习摩西。
因为摩西甲你话拢听落，佮有去行，叫你家是去行，而且完全顺服，顺服到死。愿信神教示阮，催逼阮听主的话，照你道理去行，完全顺服，而且顺服到死，通成做你所听的行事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免。三甲来吟圣诗547首，求主带我甲你同行，来回应上帝的话。咱为着要报答上帝的恩典，咱要用奉献来感谢上帝。
济。报告，本会消息报告。第一点，7月8日礼拜三的查经班，阮中牧师要带咱查考的圣经是伫路加福音14章。第二点，7月12日的主日是总会文理传道事工奉献主日。台湾教会公报社派社长方南庭牧师来本会主日讲道请安甲报告，请咱为因来关心来祷甲奉献。本周7月5日至12日是部会周，请国防部长召集咱部员来开会。伫下主日第2堂礼拜后，伫社区发展中心的上年大学的教室伫遐召开中级会，请中级团契的会长参加，并且伫7月8日拜三进前将这报告的资料交予干事来准备议程。伫中级会结束了后，要继续召开小会，请小会员留步参加。第4点，本会定伫2026年7月12日以及19日2个主日要举行2026年上半年度会计账册的检查，请各团契甲机构将资料准备好势来备查。第5点，本会定伫8月9日主日第1堂台语礼拜中要举行洗礼健身礼，报名到今仔日吼。7月12日到19日伫第1堂礼拜后参加基要真理课程。8月2日主日举行蒙道理，要报名小义洗礼的，请往办公室来报名。报名到8月7日主日10日，咱来看第6点。本会教育部邀请 iFamily 家庭教育平台担任讲师，举办幸福家庭4堂课，有拜六的班甲礼拜日的班。上课的地点嘛，看报名人数的情形，当个公告。课程详细的日期、时间，咱请看周报第9页。教会消息的第6点的报告，也是请教育办公室的头前甲咱的大礼拜堂后有公报呐，伫遐扫描 QR code， 或是到办公室会当直接来写报名表吼。第7点，本会教育部甲圣蒙爱基金会台南爱家合办拉法灵命更新初阶 DVD 的课程吼，课程详细的日子甲时间嘛看周报的第9页。教会消息的第9页，教会消息第7点遐来报告。课程上课的地点，看报名的人数来状况，搁公告。这小项伫礼拜堂遐后面遐的公报栏遐会当来扫即个 QR code 吼，请人会当踊跃来参加。教育部所举办的这个课程。今仔日才有人客伫咱中间叫咱做礼拜无？咱继续来读本周的金句吼。本周的金句，本周的金句，毋辜恁是归属我的，
是祭司的国度，圣洁的国民。你着将这个话对以色列人讲。出来记记19章第6节，咱搁做伙来读2遍。毋过恁是归属我的，祭司的国度，圣洁的国民。恁着将这个话对以色列人讲。出来记记19章9节，咱搁一遍。毋过恁是归属我的，是祭司的国度。圣洁的国民，恁着将这个话对以色列人讲。出来记19章第6节，咱来吟祝福秋天的诗歌，圣诗386首，天下万邦目顾。咱吟诗了，请温柔牧师带咱祝祷，咱起立来吟。愿天父疼痛，基督的救恩，圣神的感动，甲每一个兄弟三角弟弟，对这时直到永远无煞。阿免。